他边哎，哇塞！第几啊？你忙个1、2起啊啦35啦，安尼你年纪较上济。不要3字，是众生呀。哦，不要3字啦吼。是众生业报来，咱来一点。35页上尾啊，抓上尾啊第3字开始。是众生业报，不免生死，远被佛意，即是放佛众生，杀却无罪过。经云：产敌人不生信心，杀却无罪过。若有信心，此人是佛为人；若不见信，即不用取次放他良善，自赚无益，善恶亦然，因果分明。天堂地狱只在眼前，愚人不信，陷落黑暗地狱中，亦不觉不知，只缘业众故，所以不信。譬如无目人不信道有光明，众相一说亦不信，只缘盲故。平和便得日光，愚人亦不如是。现今堕畜生杂类，但在贫穷下贱，求生不得，求死不得，虽是受苦，直问着一言果今快乐，不易天堂。不知一切众生生处为乐，亦不觉不知，如斯恶人，只缘业障重故，所以不能发信心者，不自由他也。若见自心是佛，不在剔除虚法，白衣亦是佛；若不见性，剔除虚法，亦是外道。好。老爷公是众生业报，不免生死，远被佛意。背道而驰的啦吼，倒边行的啦，伊要留喺世俗世间啦，伊无了解啦，所以不免生死啦。哦，远背佛意，甲修行哦，不该加意义无共。其次，放活众生，杀却无罪过。经云：残敌人不生信心，杀却无罪过。若有信心，此人是佛为人。伊即句就是咧讲哦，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啦。虽然有杀业，但是伊也真正有一天放下刀刀啊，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啦。安尼的话，此人是佛为人啦。伊就是已经有福果的人啊啦。来，一般人唔知影，无了解。哦，若不见信，即不用取次放他良善，自赚无益。善恶立然，因果分明，天堂地狱只在眼前。若无见性的人啊，你甲出哦2层3层啦，哦来讲伊这互伊过去有杀过人啦，有杀业啦，哦有罪过啦，无法度做佛啦。哦，若没有见性，即不用取次放哦他良善，自赚如意。无见性的人，你杀业有罪啦，照判啦。但是有杀业的人，伊若我都放下屠刀，立地成佛者，那他是佛为人。哦，善恶立然，因果分明，天堂地狱只在眼前，就是你的眼前啦，就是你的面头前，像安尼讲的有无吼？讲足解啊，就在你的面前。愚人不信。哦，愚痴的人，伊无要信啦，陷堕黑暗地狱中啊，在那个人间炼狱内底啊，实在是地到绝对，亦不知不觉啦，家己抑阁唔知影啊？为什么呢？只缘业重故，业重啦，重业啊，所以不信，所以佢无要相信。譬如无目人啊，无目睭的人啦。不信道有光明，青眉人伊哪会看到光明呢？哦，目睭青眉嘛，哦，瞎子他看不到。
纵向一说，亦不信。你刚才讲伊嘛不爱信，伊就无真捌看到嘛。哦，只言盲故，即因为伊盲目啦。哦，平而变得日光，啊，你盲目当然无法度看到光明啊，看袂到啊。愚人亦复如是，戆人嘛是共款啦，甲这意思是共款的啦。现今堕畜生杂类，但在贫穷下贱。现世所落咧啥？精生高，哦，遐个昆虫精生，哦，但在贫穷下贱，生咧哦艰苦人的家庭，无钱的家庭，散的家庭，哦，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就是受苦啊，人间呢就是受苦啊啦。虽受是苦，直问浊，亦言我今快乐。虽然伊咧艰苦，你甲讲，伊嘛讲我真快乐啊。不欲天堂，故知一切众生生处为乐。伊当作讲伊种也真快乐，故知一切众生生处为乐。伊当作伊外口我唱歌卡拉 OK 啊，我真欢喜啊，啉酒我真欢喜啊，安尼伊就欢喜啊。亦不觉不知，如是恶人，安都无效益啊！只言业障重故了，所以不能发信心者，不自由他也。迄个业障啊，伊无法度吼相信，没有办法相信业障。若见自心是佛，不再剔除虚法，白衣亦是佛。若见自心是佛，那我都开悟见性，伊已经是佛啦，不再有剃法，无在于讲你要剃头出家。哦，白衣亦是佛的在家啦，白就是在家啦，世俗啦，吼，世俗人在家，哦，也是佛啦。哦，无规定你是什么款的形象啦，吼。若不正信，剃除虚法，意思来到，你若无见性啦，无开悟啦，你现出家相嘛是外道啦。哦，这意思是讲袂用诶用外表来磨，要有真实即见性的功夫啦，要有经历的历练过啦，哦。过来咧，后壁咧，问曰家。问曰：凡已有妻子，淫欲不除，凭何得成佛？答曰：只言见性，不言淫欲。只谓不见性，但得见性。淫欲本来空寂，自而断除，亦不要着。纵有余习，不能为害。何以故？性本清净故。虽处在五蕴色身中，其性本来清净，染污不得。法身本来无受，无饥无渴，无寒热，无病，无恩爱，无眷属，无苦乐，无好恶，无短长，无强弱，本来无有一物可得。只缘只有此色身，因即有饥渴、寒热、胀病等相。若不执，即一任坐。若于生死中得自在，转一切法，与圣人神通自在无碍，无处不安。若心有疑，决定后一切境界不破，不做最好，做了不免轮回生死。若见性，瞻陀罗亦得成佛。问曰：哦，白衣有妻子的，淫欲不除，凭何得成佛？你都无出家，你是世俗内底，你后娶某后生囝，哦，淫欲、淫荡啊、欲望啊，你无甲除，凭什么会当成佛呢？那你甲问啦。甲伊才回答嘛，只言见性，不言淫欲啊。甲他讲你有见性无啦，无讲其他啦。哦，重点是这句啦。只为不见性，伊就是因为你无见性，才安尼啦。但得见性，淫欲本来空寂，自而断除。你若是有见性，哦，淫欲本来迄嘛是空的啦，迄嘛是假的啦。啊，伊重点就是讲你有见性就对啊啦，其他就免讲遐济嘛。自而断除，伊自然会愈来愈长途啦，亦不要着啦。哦，伊就袂去一直要伫淫欲内底啦。哦，纵有余习，不能为害。纵然他还有一点点
一些淫欲的习性，有迄个习惯力的，不能危害，伊无法度害伊啊，无法度，因为了解境界啦。哦，所以重点也是见性。而以故，性本清净故，原底迄个境界内底，伊规日甲迄个境界，伊了解啊，既然了解啊，退无所退啦，无法度通退啦，进无所进啦，进也是在世间法里面啦，哦，性本清净啊，虽处在五蕴色身中啊，虽然伊感官里色受想行识内底，哦。其性本来清净，污染不得啦。法身本来无受，迄个性嘛是感觉是清净的啦。哦，污染不得，咩啊？无法度污染，因为伊开悟会嘛，伊了解迄个境界嘛，迄咩污染？法身本来无受，发心本来虚空啦。所以发心就是咱迄讲讲的，涅槃境界迄个感觉体灭，既然体灭，本来无受，无所受与不受。无饥无渴无寒热无病无恩爱无眷属，无眷属的啥诶？无阿某啦，啥物拢无啦。无苦乐无好恶无短长无强弱，本来无有一物，一项都无啦。本来无有一物可得，只缘只有此色真，是因为你这个因缘，你还有这个执着啥呢？你这个色心，哦，因为你有这个肉体，哦。因即有饥渴、寒热、胀病等相，所以你有这个肉体，你就有这个状况伫个嘛，饥饿啦、喙焦啦、会寒会热啦、有病啦，啥物款的这个状况，这个上伫个。若不直啊，你若练久了，无耐久啊，无所谓了。若不直啊，即一任做，就是拼伊啊啦。拼来，我来要认真甲修理就对了。若于生死中得自在，你这个生死内底啦，心灭法内底，你会当开悟，你会当得到自在。就是拄仔讲的啊，因为你有这个肉体有喜怒哀乐啊，有饥寒交迫啊，会破病啊，我了解这不是永恒，这不是长久，所以你也要去修。你也真正甲修理，哦，若于生死中得自在，转一切法，你就甲登倒过来，转什么法呢？转世间法，必这出世法，转，哦，与圣人神通自在无碍，无处不安，哦，你就甲圣灵的心中哦，自在无碍共款啦，无处不安，哪位拢会使啦，无规定伊什么所在啦。若心有疑，决定透。一切境界，不过心若怀疑啦，你绝对无法度去了解遐境界。不做最好，莫学讲哦，我要修行啦，做了不免轮回生死。你按哪用迄个方法修，你感觉是没有办法离开六道轮回了。若见性，单陀罗易得成佛。那开悟者，单陀罗易得成佛，边有写？就是杀生的啦，重点的啦，哦，念的。问曰：旃陀罗杀生作业如何得成佛？答曰：只言见性，不言作业。众作业不同，一切业俱不得。从无始况大劫来，只为不见性，堕地狱中。所以作业轮回生死，从不得本性，终不作业。若不见性，念佛免报不得，非论杀生命。若见性疑心顿除，杀生命亦不奈他何。自西天27祖，只是传递心意。吾今来此土，为传顿教大乘，即心是佛，不言持戒精进苦行，乃至入水火，登于见轮。一时常坐不卧，尽是外道有为法。若是得思维运动灵觉之性，汝即诸佛心。前佛后佛，只言传心，更无别法。若是此法，凡夫一字不是，亦是佛。若不是自己灵觉之性，即使身破如围城，密佛终不得也。
伊甲问讲，单陀罗杀生作业作业啦，如何得成佛？是咩当做佛啦？爱人要杀生啊，是咩啊？伊会当做佛咧？伊就后壁回答：只言见性，不言造业。啊，无咧讲哦，伊作业无作业啦，甲讲有见性无见性啦。众作业不同。一切业俱不得，每一项作业无共嘛，有重的、轻的嘛，有重的嘛，吼。但是一切业俱不得，无法度甲约束啊，迄无法度啊啦。从无始旷大劫来，只为不见性，堕地狱中，无开悟。自古代以来无开悟，才会对咧地沟内底。所以作业轮回生死，作业轮回生死，从悟得本性，终不作业。开悟者，伊就袂作业啊！哦，伊就知因果的严重性。若不见性，念佛免报不得，赶快爱报啦，念佛赶快爱报，因果嘛。非论杀生命，若见性，疑心顿除。你若开悟，你怀疑心已经无啊，顿除就是刹那间顿悟嘛，顿悟就无迄个怀疑心啊啦。哦，你去怀疑心嘛，无可能会当顿悟啦。杀生命亦不奈他何，业障嘛无度甲处理，是安怎？伊已经到迄个境界，无再法讨。奈他，不奈他何？自西天27祖，只是地传心印，无今来此土，唯传顿教大成，即心是佛。佛，伊讲用心就是佛啦，你咧修就是佛啦，你咧心咧修就是佛。不言持戒精进苦行，乃至入水火，登刀登剑轮。无甲你讲哦，持戒精进苦行，也是讲入山落海啦，哦，登剑轮啦，拢无啦。一时常坐不卧，哦，那搭车一直去，尽是外道有为法，迄拢是外道有为法。伊就要讲到较极致啦，吼。若是得思维运动灵觉之性。如即诸佛心，你也了解你的一切动作、一切想法、一切机智行动，是从生活每一个哦，你咧运用的动作，你也安尼去悟入去的话啦。如即是诸佛心啊，你就是你当悟着你心内迄粒心，迄粒就是你的慧。如即诸佛，诸佛就是所有的佛啦，都是这样来的啦，哦。前佛后佛，只言传心，更无别法。若是此法，凡夫一字不是，亦是佛。所谓佛，敢若讲你用业心来做啦，吼，更无别法，无其他方法啦，无啊啦。若是此法啦，了解这个方法咧，会晓这个方法咧，凡夫一字不是，亦是佛。众生一字伊都毋捌，也无读过书，无读过册。唔捌，伊嘛是佛啦，哦，跟文字没有关系嘛，哦。若不是自己灵觉之性，那无法度了解去觉察家己灵觉这个性，这本性、见性、开悟见性。假使身破如围城啊，死了、烧了啊，现实里啊，敢若围城啊，灭火终不得，你永远无度找佛啦，就你家己佛，无当去找啊。啊，意思讲啊，你这把再死了、烧了、现实了，化为灰尘乌有而已啊，你嘛无当找佛啦。哦，佛者亦名法身，法身的时候，开讲我根本有讲出去，法身菩萨，迄经佛者啊。亦名本心呐、此心无形象，无形象哦，无相貌哦。无相貌哦，伊问题就是你的见性，窍门嘛是你的见性，无因果无筋骨，无因果啦，无筋骨啦，无咱像咱人有筋有骨来当叮当嘛吼，犹如虚空取不得，不懂执爱，不懂外道，互你杀无啦，取不得，舍不得啦，犹如虚空啊，不懂执爱，因为有啥物执？有实的执的，不是，也没有任何的障碍，不
不同外道，跟我都不改。此心除如来一人能会，其余众生迷人不明了。此心除如来一人能会，迄个人会当会到，迄人就啥呢？你悟到迄个人，譬如讲大雄就要悟到迄个人，迄个会晓了，无悟到呀，无法度。此心除如来，如来就佛了嘛，如之境，原来如此。你会到，迄就佛。其余众生迷人不明了。一般其他的边啊，唔知影，无法度了解啦。来个概念。此心不离四大色身中，若离是心，即无能运动，是身无知。如草木瓦砾，身是无性，因何运动？若自心动，乃至语言思维运动，见闻觉知，皆是动心动用。动是心动，动即其用。动用外无心，心外无动。动不是心，心不是动。动本无心，心本无动。动不离心，心不离动。动无心离，心无动离。动是心用，用是心动。动即心用，用即心动。不动不用，用敌本空，空本无动。动用同心，心，知道吗？再来啊！心本无动，故经云：动而无所动，终日去来而未曾去，终日见而未曾见，终日笑而未曾笑，终日闻而未曾闻，终日知而未曾知，终日喜而未曾喜，终日行而未曾行，终日住而未曾住。故经云：言语道断，心行处灭，见闻觉知。这重点你咧念的人你会感觉无扫扫的。你念的人敢会感觉？刚才你照口令。这好照心嘛，再来，心是干什么？心是要用嘛，老板讲用心嘛，对吧？你要用怎么用？必须要动嘛，啱唔是？这个心动。起心动念，动心动，有念头，我要创啊，已经动了嘛，我要创啊，要创啊，一定要用啊，是咪就我要哪创？我要创啊，就已经上了，已经要进。心，这个这三种论，伊都爱讲加。你就会对吧？心动要创啊，因为你要作用，做什么用？有为法来对世界法来这些做代志啊，对不？你要开车，心动啊嘛，没有开车嘛，开车要啊，要使用啊，使用啊，要等于生活。没来对到上，在用了嘛，它源头是心，它动，我要对到上，我要安然顾上，因为上已经动啊，动心啊，动心来你就去开车嘛，你反悔啊嘛，已经在作用，在作用，对不对？用是怎么用？它的源头是心动，心动。敢毋是？心动应该做，心无动伊听，对不对？就心无动，不动。
伊当做。你心无动，但你行去便所，上厕所要放着，同款咧做，心无动，手咧动，身躯外口咧动，肢体上都在动作，心无动，目皮咧眨下，心无动，目皮嘛当眨下，鼻啊嘛当听，嘴嘛当食，同款咧呼吸，鼻啊当呼吸，敢是外在都在动，爱心无动。对不对？啊，若心动，你就准备要作用了嘛。我想要上厕所，要紧。心动啊，作用嘛。跑去行去，为啥？迄个心动而用。啊，所以说，这就是这就是这就是这，拖来拖去，你会烧。但迄源头就是内心动与不动，第一要义不动，第一要义不动，不动就静嘛，静嘛，心无动，身躯、身躯啊，一切外在拢会使动。我讲一下，啊不是。但伊要甲你讲哦，你遮咧做的源头，你会想要安尼做，就是因为你心动，才会起这作用啦。安尼咁了解？每一个身躯、每一个肉体、每一个时段、每一个时间、每一个空间咧运作，拢是一样。心动有念头嘛？啊，因为你要达成念头，你要达成这件代志。完成，你就去作用嘛，执行嘛，对吧？但是它微乎其微啊，你要想着你去做啊，足紧嘛，你无法度啊，放甲遮油，这足油啊，敢是？啊，可是你袂甲想安尼，但你有咧想咧人，你会较注意安尼。我心情，我咧想啥？我心情。我咧想啥个？心里面，啊，当你会做嘛，对不对？啊，你做到你马上维持，平静也无通，敢毋是？所以心动用动心动用心动心用，全部拢是靠一项，这样。你若分9项诶，心动用动心，哦，心动动心用心，啊来用心动，哦，爱心动用，啊来好走无？这想要包牌安尼，你嘛免包啊！你个源头你就无你当安尼尔。安尼有无？好个啊，所以安尼话你爱甲跳下开去，啊，袂你一定看无个啦，你绝对看无。佮念的迄个吼，读到讲讲。终日，故今云：动而无所动。动而无所动的是啥？第一要义不动，身躯在动，对不对？第一要义不动，内在无动，外口咧动，对。所以讲动而无所动，外在在动，内在无所动。啊，终日去来而未曾去。啊，这身躯规工行来行去，踅来踅去，撞来撞去，心无动。啊，是毋是身躯咧动？无要行行去，心无动。伊咱行来行去，终日来去而未曾去，心无感觉又去又来，拢无感觉，因为无动。哦，终日见而未曾见，规工看伊无感觉伊咧看，又无安。心安入来，视若无睹，你感觉心无动，规工，这个外在动，内在无动。
终日笑而未成笑。这个嘴啊，肉在这嘴咧笑，心肝无咧笑。啊，你学讲啊？嘴咧笑，心肝无咧笑。啊，嘴咧笑是唔动，有小可叮当啊嘛，心肝无叮当。终日闻而未曾闻，啊，规日有听到，啊，听敢若无听到，内在无听到。外口伊啊，规工拢听说共款，内心无感觉。终日知而未成真，规工的代志伊拢知，但伊无感觉伊知，因为内心无动。终日喜而未成喜，欢喜，规工欢喜，心肝伊无感觉伊欢喜。终日行而未成行，终日住而未成住，规工住在肉体内底，伊无感觉伊住在内底。终日行而未成行，规工咧行，伊无感觉伊咧行。因为无感觉，就是无起心动念嘛，地要欲不动，心不动。故今以言语道断，心行触面，见闻觉知。自原籍乃至称喜痛样，而益牧人。只言推行痛样不得，痛痒不可得。故今云：二业即得苦报，三业即有善报。不但称堕地狱，喜极升天。若知称喜性空，但不执而业脱。大家好。拄我讲遐个代志哦，你若我都做甲了解讲啊，贪嗔痴妄疑慢疑，这拢是性，这原底就是空性。你原底已经令到你知影，但不做即业脱。不做啥？你袂去执着你迄个顶头啊。我咧欢喜，我就一直欢喜；我咧有罪，我就一直有罪；我咧行路，一直咧行路，我就注意我咧行路。你不会执着在你的行动、想法。但不止即业脱，业脱是什么？业障脱离啦，摆脱业障的意思啊。从哪边摆脱？从你的心呢、若不见性，讲经绝无凭啊，说义无尽啊。略标邪正，如是不及一二也。你若无开悟讲经，你没有一讲的讲经绝无凭的，你没有凭据啦，你没有依据啦，你没有基础啦，你没有基础点啦，你没有真正了解那个性空的那个境界，你别他讲，你凭什么讲？说义无尽。讲啊，讲袂完啦！略标邪正，如是不及一二啊！会当来讲正啊邪分别安尼尔啦，不及一二啦。要讲真正的境界，你无法度讲啊！不及一二，你听有意思无？不及一二，你讲，你啊，不管你讲千几万人啦，对袂对？真实的境界意思啦。大家有问题无？会甲讲哦，颂曰了，心心心，难可行了。宽实遍法界了，宰也不容身了。意思是讲哦，大到无通个大啦，心啦你歹找啦，大到无通个大啦，宽实遍法界啦，就是你性界内底啦，心哦。宰也不容真啊，小啊连这尖头仔都无，连尖头仔都无啊！我本求心不求佛，了知三界空无物。若欲求佛，但求心，指这心是佛。我本来要求心，无要做佛。了知三界空无物，结果了解三界无半项。一项都无，
若欲求佛，但求心。你若真正想要做佛，你就按你的心就功夫了。只这心，这心是我。干那这粒心才是你的佛。哦，你这粒心才是你的佛。我本求心，心自持。我本来要求这粒心，结果这粒心家己把持住，家己唔知影，家己一直起念头。哦，你的心一直起念头，我这粒心，我想要了开悟，灵心变成了悟这粒心，结果这粒心一直在起念头，家己把持住，把持就是动念啦，一直动嘛。求心不得，待心知啊！求心不得啊，结果伊无都找着伊个自性佛啦，哦，找无啦，啊，希望啊，伊家己心会知啦。佛性不从心外得啦，心生便是最生死的。佛性唔是按你心外口就有诶，或者是按你起心动念去外口找就有诶，唔是啦。心生便是最生死。你若起心动念者，生念头者，你就是有为法内底啦。啊，既然你有为内底。最先啊啦，哦，伊这较严重，伊这讲的吼，你起心动念，你就已经有违法。所以讲无念念成正，有念念成邪，哦，很极致。既曰无本来此土，传法救迷情，一华开五业，结果是恩成。伊来这所在要传法要救道家的吼众生啦。哦，未是的众生，一花开五叶，结果是安成。伊拄啊度五个啦，伊来拄啊度五个啦，拄啊度到6组嘛，结果认已经完成了，到尾就只能完成。到这边有没有问题？你知影你的心求佛？你想要来学习要做佛，结果你的心一直起念头，哦，我要学习要做佛。你这个心已经把持一个方法，什么方法？我要做佛，对不对？那个自持啊，心自持啊，自己把持着。阿来你给我咋掉？你只要一个方法，一个想法，一个意念，就拢走。干那你有意愿讲啊，我要来修，我要做佛，干那这意念你已经走了，心自持嘛。我再有讲嘛，后尾我本求心，心自持，家己把持掉的啦，家己这个心已经起念头，家己障碍了，有心自持。到这边有没有问题啊？我这样讲，达摩悟性论哦，无见之见乃名真见，无解之解乃名大解。什么是无见之见呢？肉眼无看到，无认真要甲看，无想要甲看，结果煞我看到。哦，无解之解呢？啊，无想要甲破解这个方法，无想要甲做佛祖，无想要修入去做佛祖，啊，结果呢？无解，无想要甲解啦，啊，结果煞解开咧，乃名大解。因为你有想要安怎，你就想法啦嘛。卡没啊？你有想要安怎，你已经卡没啊？所以讲无见之见，乃名真见。无看的，无意中，无想到，无意愿，无期待，无所求，啊，结果看到，迄叫做无想要看，煞去看到。迄就是咱咧讲，迄怎么讲啊？无想要看，煞去看。
这两句真好用啊。这两句是真好用。以我无解之情，我无想要改，我无起心动念嘛，自然说改，对不对？我无想要看啊，我无起心动念嘛，自然说看。这两句是这个意思。你若想要看，你若想要改，你若想要悟，拢无啦。拢卡的，所以这两句真好用。无见之见，乃明真见，它是真正见性啦。到有机会真正见性，无解之解，乃明大解。哦，解什么呢？佛法。真正佛经咧讲。来个念。夫道者，以极灭为体；修者，以离相为宗。故今云：极灭是菩提，灭诸相故。佛者，觉也。人有决心，得菩提道，故名为佛。经云：离一切诸相，即名诸佛。视之有相，是无相之相，不可以眼见，唯可以致之。若闻此法者，生一念信心，此人已发大乘招三界。三界者，贪嗔痴事。反贪嗔痴为界定慧，即名超三界。然贪嗔痴亦无实性，但据众生而言矣。若能反照，了了见贪嗔痴性即是佛性，贪嗔痴外更无别有佛性。经云：诸佛从本来，常处于三毒，常养于白法，而成于世尊。三毒者，贪嗔痴也。言大乘最上乘者，皆是菩萨所行之处，无所不成，亦无所成。终日成未尝成，此为佛成。夫道者，以极灭为体。极灭，什么叫极灭？无半项，本来无一物啊，无半项虚空啊，空啊，啊！修者，要修行的人，以离相为宗，就是离一切相，离开一切相，看到一切色相，以离相为宗。故今云啊，极灭即菩提啊。谁来极灭即菩提呢？因为你极灭，你已经大家，你的心已经拢静到静无所静的状况之下，你会悟到嘛？你会悟你的极灭的境界啊！哦，但是你有到遐尼静无，你家己会知影。你到迄个遐尼清净的状况之下，你家己会觉察到，察觉到，还有觉悟，你自然知迄个境界。你无到遐，你敢有迄个境界呢？不是吗？所以他直截了当的讲：极灭即菩提，灭诸相故，就是要灭你一切相啊，看会到、想会到一切相。佛者觉也。啥物是佛？我特不是一直讲了，搁再讲，讲了搁再讲。咱来觉性迄个觉，警觉那个觉，察觉那个觉，觉性就是你的佛，你的心内佛啦，觉。哦，人有决心，得菩提道，故名为佛。你人有法度觉见得上本来的真面目，累世累劫的真面目，迄粒心得菩提道，得什么菩提道？觉悟着嘛，得到啊啦，因为觉悟嘛，菩提就是觉悟，得到，得到着，故名为佛。所以甲用迄个名称称为讲，迄叫做佛。哦，迄是一个名称尔啦，吼，连这个佛都无啦，吼。但是迄是世间的名称，代表
今云离一切诸相，即名诸佛。是之有相，是无相之相。离一切诸相，即名诸佛。因为我都外离一切相，内离一切空，没有外也没有内。是之有相，你迄是伊家己了解，上内底是无上之相。啥物叫无上之相呢？你无看，你明明有伫个，你无感觉伊伫个，偏偏你拢有伫个，叫做无相之相。这是咧讲内外内底你的觉性内底，你无感觉一切上伫个，全部拢伫个，所以无相之相，不可眼见。这是无人用肉眼来看。为何以自知？有无？他才有讲过自知你放心出来将自觉自知有无？为可以自知。若闻此法者，那我都了解这个方法的人，生一念信心。伊相信伊家己悟的，迄上真实的，迄袂好笑，袂假啦，迄毋是人讲此人已发大乘超三界，这人已经发超过大乘超三界，超三界后壁有写贪嗔痴，三界者，贪嗔痴是反贪嗔痴为界定慧，即名超三界。伊自然袂起贪念，伊自然袂爱恨情仇、七情六欲，伊自然袂白痴、愚痴。伊会变做啥？界定慧，伊会知影袂使黑白做，莫黑白做。即名超三界，迄名啦，迄个名称啦，暂时的名称啊，嘛是假名啦。即名超三界，然贪嗔痴亦无实性。你讲贪要敢变出来，变出来嘛？迄是形容词嘛，对不对？嗔、爱恨情仇、愚痴，你敢变出来？你敢摸得到？这都是一个形容词而已，对不对？它并没有实性的东西啦，但伊这都是形说三性的啦。然贪嗔痴亦无实性，但据众生而言，若能反照了了见贪嗔痴性，即是佛性。你自然会了解讲，原来你这个如如之境内底，灵性万法的性内底，伊竟然我都生出万万法出来。万万法代表有正法、邪法，拢包含嘛，包含贪嗔痴，包含界定慧、世间法，全部包含。安怎来？佛性说三性的，贪嗔之外，更无别有佛性。意思讲，你性会当生贪嗔痴，伊嘛当变做生界定慧。所以贪嗔痴外，更无别有佛性。佛性就是共款而家生出来啦。今云诸法。诸佛从本来常处于三毒常养于百法，而成于世尊。所有的佛祖原底是众生做来的，原底拢众生修来的啦。伊随时拢为三毒内底啦。啥叫三毒内底呢？贪嗔痴内底啦。你刚刚同款拢是世间有这贪嗔痴慢疑咧甲影响有外界有世间法咧甲影响伊嘛甲咱同款。过去有种但是伊伫迄个环境内底，伊我都收起来做有种。咱嘛是即个环境内底，咱嘛有咧认真，有迄个机会，有一天嘛当时，迄个该同款，必须同款。所以常养于百法，百法就是世间法啦。拢生存于世间法内底，有为法内底，而成于世尊。结果尾要完成修行变做世尊的佛啦。三毒者，贪嗔痴也。言大乘最上乘，皆是菩萨所行之处。要讲大乘上乘啦
拢是菩萨所行的基础。伊行对道，伊拢会行这个境界啦。无所不成，亦无所成。伊无点伫遮，伊嘛无点伫遮。伊讲伊无伫诶，伊嘛随时拢伫诶。你讲伊随时拢伫，你嘛佫无看伊啦。啊，终日成而未成成，此为佛成啊。啊，是啊，终日成而未成成，伊拢用涅槃的状况内底境界。哦，在那个如如之境啊，涅槃的境界里面，所以称为他终日成而未成成。是咪讲来讲去拢伊的？啊，讲来讲去绝对拢伊的啦，此为佛成，迄就不靠我度啦。哦，经营无成为佛成，你讲伊有成吗？伊嘛无成啊，成是做的意思啦。刚才坐车、坐飞机、坐船啊，哦，成是这个意思嘛，哦。无成为佛成，伊无坐啊，但是伊随时拢讲去坐，哦。若人知六根不实，五蕴假名，遍体求之。人啊，了解哦，六根不实，咱这个肉体就是四大皆空嘛，甲有听个看了了。六根的眼耳鼻舌身意嘛，六根嘛。五蕴假名，色受想行识嘛假啦，这种人好的啦。你是没有文字之前，没哪写，没哪讲，没哪代表什么意思。所以。若人知六根不实，五蕴假名，五蕴迄名嘛是假啦。遍体求之，你规身躯要甲找啦，但你规身躯要找啦，必无定处，你绝对吼找无啦，要得找啊。当知此人解佛语啊，那我都安尼讲诶，这人已经吼解开佛的真意。哦，经营五蕴。枯明，五蕴枯载，明禅院，内照开解，即大乘门，可不明哉？有把本经书咧讲啊，五蕴枯载，明禅院，这个肉体五蕴枯载，就是这个肉体宅院啊，咱这个肉体就是一间厝嘛，一个庭院就对啦，一间三合院嘛好啦，一个城嘛好啦，一间厝嘛好啦，拢会使啦。五蕴窟拢秘伫咱这个肉体内底，内照开解，即大乘门。你的心有法度出离心、开悟、见性者，就是大乘门啦。大乘门毋是伫你的心内底哦，哦，伊即摆讲是这个形容词了。你若我了见性，开解的开悟，解开一切这一些。你看无，可不明哉啊！你存就知影，不异一切法，乃名为禅定。不异一切法，不异一切法就是你袂去回忆啦，储存啦，去想法啦，一切方法，一切步数，一切教法，一切代志就对啦。啊，既然不依一切法，你就清净啊，清净啊。乃名为禅定，迄名叫做禅定啦。有人讲我要学禅定吼，这叫做禅定啦。若了此言者，那了解这句话讲，行住坐卧皆禅定啦。行路啦，咧坐啦，咧倒啦，哦，行住坐卧。你拢会禅定啦，因为一切法拢假，知心为空，内心都空个啦，了解啊，名为见佛。何以故？是安怎？十方之我皆以无心，不见于心，名为见佛。过去十方所有的佛啊，拢是无心啦，以无心哦，不见于心，伊无就看于心，你想要看内心就无啊。你只要想法想要看心，无啊？不见于心，名为见佛。因为不见于心，连心你都无通去看，叫做无心可看。既然无心可看，名为见佛。看我都开悟了。舍身不吝，名大布施啊！
舍身下这个肉体，咱这肉体要计上较好紧。讲较济，肉体完整的啊，对不对？暂时的尔。爱甲你讲啦，肉体是假的，有一天会歹。爱下较好紧，连肉体下掉都无要紧。啊，有诶贪生怕死啊，惊死惊命啊！小可摸者叽叽叫啊！舍身不吝，民大布施，迄叫大布施啦，大付出啦。因为付出了啥？付出了众生，付出了伊的百姓。现代来讲百姓，老百姓困难的，你要帮助。离诸动定，民大作禅。没有动，没有定啊！离一切所有的动与定，迄叫做大作禅。为啥呢？何以故呢？凡夫一向动，小乘一向定。这句注意听哦。世间人迄个无咧禅定啊，拢咧动嘛起心动念嘛，也不是咧动嘛。小乘一向定。若小乘我话，伊较会定啊！我咧禅定，我咧静坐，我咧定慧，我咧禅定，安尼小乘啊。为除过凡夫，小乘之作禅，民大作禅。这就甲拄仔迄句讲共款啊，离诸动定，伊也无要定，也无要乱啦，也无要动啦，拢无啦。结果因为安尼，成为大作禅。若作此会者，一切诸相不求自解。你若我都安尼话啦。所有一切诸相，啥物相呢？连热胖的相，你唔免甲求，嘛自然会晓啊，自然会开悟啦。因为啊，你无主张我要禅，我要定，我要密，我要道，我要修，我要安怎，拢无。我要定，我要动，拢无啊。既然拢无啊，一切诸相不求自解，一切的涅槃境界，你免甲求，伊煞自然我都解开悟啊，开悟叫自解啊，家己悟出来，迄叫自悟诶。一切诸病不自猜，所有的病啊，你无甲治啊，啥物病？心病，心内所有想袂开的病。一切诸病不自猜，自然都好去了。因为原来都是假，原来都是空，原来没有任何一个物质，物体都无，连一项都无。所以一切诸病不自猜，啥啦？心病，心出来好病。此皆大禅定力啦，这叫做大禅定的力量啦。什么力？这叫什么力？大禅定什么力？叫般若力啊，智慧力啊，主人就生出来啊。般若力就是智慧啊，迄个力量就出来。安怎出来？用见识。讲来讲去就是这句，就是安尼啦，就是见识。凡将心求法者，为迷。你用心要去求法，所有用心要求法的叫做迷啊。不将心求法者，为悟，叫做悟啦。因为你无起心动念嘛，反倒等变做悟。不着文字，名解脱。你袂执着伫文字内底。名，什么名？解脱了，解脱啦！不染六尘，名护法。你无了就平啦。色身香味触法，你无了就平。名护法，怎么法呢？因为你在佛法里嘛，佛法内底嘛，当然不染六尘。出离生死，名出家。
这个咱捌讲过啦吼。出离生死，民出家，心出离。要出离，出离心啦。叫出离生死，民出家。出哪一个家？你这个肉体，咱这个肉体，咱的心出去，叫做出咱这个心的肉体。伊才叫做出离生死。出离你这个肉体，你就是无生死啊。我都出离你这个肉体，叫做出离心嘛。出世啊！不受后有名得道。我无要互拜，咱无要互拜，无要期待，无要有所求哦。人来供奉，人来讲，迄个奉承话拢无啊，免不受后有名得道，不生妄想名涅槃。你无想要有起心动念要妄想、妄心、妄念者，处于涅槃里面，不处无明为大智慧。什么叫无明？你世间法每一项内底，每一念内底，每一处内底，无烦恼处，名波涅槃。你的境界内底已经无烦恼，称为涅槃。大智慧到彼岸的意思，无心相处，名彼岸。无心相处在哪边？无心相处在哪边？这句话，白先生，无心相处什么意思？无心相处吧。无心相处。好，那我跟你讲，这个字你给它解作吼，无心相处，无咧做伙，就出去嘛，无做伙嘛，内底有做伙嘛，出去无做伙嘛，原来真面目在这里。无你内底是没有相处，无心理内底相处，出去，名什么？彼岸，爱的你这面前啊。不是彼岸嘛？这是此岸，这是彼岸嘛？所以看字共款哦，五个解说是无共嘛。你拄下讲的无心相处，我解的是无心相处，这个无共的，白白四字啊，解说两种啊，对不对？迷时有此岸。若悟时无此岸，你五开开五条相通嘛？那有个此岸跟彼岸呢？出离出去了后，你明心啊，你了解原来如此，它是完全体面而意海涌入，全部相通，个人相通的，那有个此岸跟彼岸了称为无心相处，无甲心要做伙，无住在你肉体内底。何以故？为凡夫一向住此。咱众生习惯心拢住喺内底，住在内底就无法度出去生死家，这个肉体离不开这个肉体，对吧？所以何以故？为凡夫一向住此，像住在此岸呐。若觉最上层，心不住此，意不住彼。伊就出去啊，无心相处啊，跟无心相处没有此也没有彼，因为相通嘛，相通之后当然不论彼跟此啊，对不对？故能离此彼岸也，你主人我都已了解相通的啦，伊主人离开此彼两岸。若见彼岸亦于此岸，此人之心已得无禅定，烦恼名众生，误解名菩提，亦不依不异，只隔距迷悟耳。若见彼岸亦于此岸，就是若见相非相啊。迄张我正常有咧讲那若见相非相，即见如来。你看的景，
即摆看老爸是老爸，看老爸阁毋是老爸。哦，看铁门是铁门，看铁门阁毋是铁门。见山是山，见山不是山。见水是水，见水不是水的状态，就是讲，伊拄仔讲，若见彼岸，亦于此岸，个无共呢？明明个底下个无共呢？那个若见相非相，使人之心以得无禅定，得无禅定，他没有禅定与没有禅定，没有禅定与不禅定的，他是自在的。烦恼名众生，你若烦恼，你就众生。误解即菩提，开悟者，你就了解什么叫菩提，叫觉悟。哦，义不依不义，它不是依，也没有意象。只隔具迷雾耳，差一对咧，未到五尔。迷就是众生，悟就是佛，安尼尔。你悟着彼岸了解啊，就无彼岸啊，因为彼此两岸拢相通啊，了解，迄个佛，干那差一遮尔，未到五。迷时有世间可出，悟时无世间可出。这句讲啥意思？你迷的时阵是不是你想要出世？哦，所以有世间可出嘛。悟时无世，你就悟去啊，已经离开出世啊嘛。哪还阁有世界人互你出呢？无啊吧？因为你是彼岸嘛。哪还阁有世界人让你出呢？要出来对去。迷时有世间可出，悟时无世间可出。平等法中，不见凡夫异于圣人。平等法内底，你看一切相都是平等，它没有凡人跟圣人，无啦，一视同仁，称为平等法。今云平等法者，凡人不能入，圣人不能行。平等法者，唯有大菩萨与佛如来行也。意思讲啊，平等法我都到迄个境界、迄个程度的，凡夫无度入啦，圣人无度进行啦。平等法者，唯有大菩萨、佛如来我都行啦，出来无度。若见生欲于死，动欲于静，皆名不平等。迄就是有起心动念嘛。有起心动念，你莫来看哦，迄一个动，迄一个静，迄一个生，迄一个死，惊贪生怕死嘛，生灭法嘛。哦，有动欲于静，皆名不平等。伊根本无，一切上动静对伊来讲，伊袂起心动念，他不起心动念。何以故？烦恼与涅槃同是一性空故。欢乐甲开悟，同款拢是佛性，性空啊，空无自性，空空啊。那这有问题哦。